我是讲迄个大头囝哦，逐工伫咧苦头苦面俩，当今念语文苦头苦面呐，迄到底有咩代志？飞哥，我这摆死翘翘了啦！死翘翘。是啦，头家讲吼，行情歹，生意歹做，我无工做了啦，死了啦！无工做，无生意做，哎呀，这款的代志你免烦恼啦。一枝草，一点露，安怎生，安怎活？天是无绝人之路的啦。一枝草，一点露是一句鼓励的话。当对方前途茫茫看无路的时阵呢，我来抗议爱振作，在失意之中呢，定着会找到出路的啦。多谢你啦，飞哥，有你这句话吼，我较放心淡薄啦。安尼就好咯，放心就好咯。安尼讲吼，我问你吼，你上第一熬的啦是做什么啊？上第一高啊，金爪咯。剪纸啊，就是剪纸。是啊。真的哦。哦，安尼好哦，安尼吼，我来甲你合作做生意，做剪纸的生意，开一间店好不？好啊，好啊。飞哥啊，毋过吼，我的人太老实了啦，唔知做生意会无？哦，惊做生意失败哦。我甲你讲啦，天公疼憨人啦。天公疼憨人也是一句鼓励的话，在对方做代志、对生活失去信心的时阵呢，甲伊讲一句天公疼憨人来增加伊的信心，互伊知影天定会倒脚手伊的。天公疼憨人，你听有无？你若听无，我来甲你讲。我若甲你讲了，你就听有，你就会明白。我若搁再甲你讲，你搁再无明白咧，我就叫伊搁再来甲你讲一摆。伊若搁再来甲你讲一摆，你搁再无明白咧，我本会使搁再甲你讲一摆。飞哥，我明白了，我明白了。你明白了，好，明白就好啊。我看你剪了安怎哈？我剪安怎？我看我今日歹势，我这个我头先我剪的，因为我惊无你安尼高啦，你看你安尼甘无？水哦。真水咧！水啊！哦，安尼啊，安尼我叫水啊！安尼你上第一高，你互我看咧，看你。我呀，更较水咧。呀，就真水咯。啊！哎呦，我感觉惊死啊！你叫做剪纸高手啊？是哦。哦，安尼头先我讲要甲你做阵合作开一间店做生意，安尼我就要考虑一下咯。飞哥，天公疼憨人啊嘛。天公疼憨人，我真惊你这个剪纸哦。